欢迎收听《凡人修仙传》第970回。这白发美妇听完了六族的话之后，眉头一皱，目光闪动不定起来。六族道友何必明知故问？既然这韩小子没死，有他的辟邪神雷开路，再有六足星相助的话，我看此行绝对没有问题。木青道友途中突然离开，说不定已经寻去了。去魔坟的话，恐怕要耽搁不少的时间。万一浮游族的援军突然到了，可谁也走不掉的呀。六足的口气并不是那般坚决。若是浮游族真的能够那么快的进入这个空间，那名残余的浮游族斧神傀儡又何必这般和我们拼命？只要静等援军，岂不更好啊？短时间之内，浮游族应该不会有什么人能进入此界的。当然了，其中自然有些风险，但是六族兄已独得享受这名和神乳，为我等冒些风险，我看也是应该的吧。血袍人嘿嘿一笑说道。六祖脸上没什么表情，但是眼中一阵流转，在暗自衡量其中的利弊。好一会儿之后，这才缓缓地说道，好吧，我可以陪你们去魔坟一趟，但是只能助你收取两件魔器，想要再多的宝物，那可就要看道友自己的本事了。一言为定。至于这碎金砖之事嘛，在下相信六族兄之言，就不用出手了。血袍人哈哈大笑，并且身形一晃，竟然徐徐飘后了数丈。一旁化为和常人无异的紫血傀儡也木然的同样退后了几步。蓝道友，你是什么意思呀？见和地穴老怪谈妥了条件，六族目光一转，复眼盯住了白发美妇，隐隐的有寒戾之色闪过。我的条件也和地穴倒有一般，不过嘛，我还是要试试这碎金砖是不是真的是坚不可摧的。白发美妇瞳孔一缩，犹豫了一下，这才冷冷的说道，可以啊，道友尽管放手攻击吧。六族道也干脆一口答应，之后手一抬，那块碎金砖呢，立刻飞到了头顶上空七八丈处，悬浮不动起来。白发美妇盯着金砖，那目中啊火热之色一闪，袍袖一抖，身后的八名鬼王瞬间呢将其身上一扑，黑光闪动之间，白发美妇再次披上了那层黑幽幽的战甲，手中呢多出了一杆怪锤出来，单手呢轻轻一抖，顿时一阵怪笑之声从锤上发出，八个骷髅头虚影在锤头附近一阵乱晃浮现。六族目光在那锤上一闪过后，仿佛声音丝毫不变地说道，道友这件宝物纵然是神通不小，但是要想破开金砖却不太可能。不过我们丑话可要说在前边，蓝道友最好只是攻击金砖，若是想在攻击的时候另动什么手脚的话，哼，可别怪在下是翻脸无情啊。是不是真的坚不可摧？我看试过之后再说吧。啊，白发美妇根本就没有理会六族后边的威胁之言，默然的将手中怪锤往对面一抛，刹那之间鬼气森森，阴风大作，怪锤啊一下子是狂涨数倍，表面镶嵌的八个骷髅头一阵蠕动不已，口中乱嚼怪笑不已，接着一团团绿焰在此锤附近凭空浮现，将锤子呢化为了一团巨大的火球，这些绿焰似乎具有莫大的威能，熊熊燃烧之下，甚至让附近的空气都隐隐的模糊不清，仿佛被扭曲了一般。
六足面无表情，只是双手抱肩站在那里，静等白发美妇的出手。谢袍人目睹怪锤威势，但是却目光一眯，藏在血光中的面孔露出了一丝莫名的诡异。美妇口中一声大喝，怪锤滴溜溜一转之下，朝那不过尺许大小的金砖狠狠砸下。不过巨锤在落下途中猛然一颤，绿焰高涨之下，竟幻化出数以百计的锤影，从四面八方同时击在了金砖之上。这一击几乎相当于百余击同时击出。六足呢，目中一愣，但嘴角露出了冷笑之声。轰隆隆的巨响从空中连绵不绝地传出，仿佛有数百计惊雷在高处是同时爆发，让附近空气都嗡嗡地回响不已。血袍人面色微变，此锤在对抗地下大殿中的黑色光阵的时候，并没有看出有多大的威能，现在呀，一攻击食物竟然会有这么大的声势。至于那块金砖，早就被刺目的绿芒包裹进了其中，一时之间呢，根本看不出如何了。片刻之后，白发美妇单手虚空一抓，顿时所有的锤影都一散消失，只有怪锤本体呢，化为了一团绿光飞射而回。然后此女往金砖上一看，脸色难看一场啊。那碎金砖在如此猛烈的攻击之下，竟然还是完好无损，表面光滑异常，连一点痕迹都没有留下呀。怎么样，如今蓝道友应该相信在下之言了吧？这冥河神乳就是在下也没有办法在途中取出，另行偷龙转凤手段的。六足平静地说道。事已至此，再说这些有还有什么用处？好吧，神乳归你，你陪我二人走一趟魔坟吧。美妇长吐了一口气说道，似乎要将心中的郁闷呢都一吐为快呀。随之此女两手一掐诀，将身上战甲和手中怪锤再次散去，重新的化为了八名黑影，分裂其后。此事好说，那魔坟距离此地倒也不近，我们就算再快，这也要花费半月之久的吧。不过在此之前呢，是不是先寻到一人再说呀？六足微微的点了一下头，抬手冲空中一招说道，金砖一晃，竟然在凭空消失不见。连对面二人都没有看出此物是如何被六足收走的。美妇和血袍人互望一眼之后，不禁对六足忌惮之心更深了一分。韩小的体内有我等种下的印记，就算身处天涯海角，也别想逃过我等的感应。过一会儿我就催动一下印记，看看这小子跑到何地了。哼，此人也算是够胆大包天的了，敢趁乱拐走我门下弟子。白发美妇一提起韩立，这面孔上呢就浮现出了一层煞气出来。蓝大友，你明知道姓韩的小子和你门下的二女有些说不清道不明的关系，还打算吸取他们的阴气，难怪别人救美而去了呀。说实话吧，我倒是挺佩服这小子的，不但能从明雷兽口中安然逃脱，并且还敢在我等眼皮子底下大模大样的抢人而走。哎呀，连我苦修多年的血傀儡化身都没有办法拦下呀，这可不是一般小辈儿敢做之事啊。血袍人却一声怪笑，啧啧称奇起来。哼，老怪物，你如此看好此子，何不将其收入门下，以后说不定还能青出于蓝而胜于蓝呢。白发美妇脸色一沉，不客气地说道，老夫修炼的是血之道法，除非这小子呀愿意被本座是抽髓换血，否则想也别想啊。而且老夫一直是孤家寡人一个，
从来就没有想到过将自己的神通传给何人的，要什么徒弟啊。地穴老怪冷笑了一声，那小子虽然修为不算太高，但是身上恐怕有不少的秘密吧，而且敢走法体双修的修炼路线，还能修炼到如此地步，无论神通法力都远超同辈之人的。若是有一天他真能进阶到和我等同样境界的话，恐怕我等几人联手也不是他的对手啊。当然了，这也是此人能修炼到此地步而已，法体双修进阶之难远比普通修炼之法艰辛数倍的。六祖悠悠地说道。法体双修，道友没有看错吧？如何知道此事的？一声低呼从白发美妇口中传出，有些吃惊了起来。血袍闻言呐，目中血芒一闪，似乎也是一愣。没有什么，在下有一种天赋神通，恰好可以看出一个人修为的大概强横程度。这小子应该是天元大陆偏僻角落中的人族修士，并非什么非灵族之人，只是不知道怎么竟混进了非灵族圣子的试炼中来的。而据我所知，人族是天元大陆肉身最弱的几族之一，而这小子的肉身强横甚至不在我等之下了，普通兵刃宝物恐怕都没有办法轻易展开他的。论真正的神通，应该可以力敌灵帅后期的存在，甚至此人呢，若是还有什么独特的神通，一般的灵帅后期多半也不是其对手的呀。六祖仿佛对韩立的底细了如指掌一般，坦然说道。听到六祖竟给韩立这么高的评价，白发美妇和血袍人互相看了一眼，均从对方的目中看出了一丝骇然。他们虽然知道这韩立啊不是普通级别的存在，但是也绝对没有将其高看到如此地步，大多将其看成这灵帅初期或者中期的存在而已。但是现在听六族之言，似乎对方已经是合体之下最顶阶的存在了。灵将后期就可以力敌灵帅后期？纵然世间有些神通的确很逆天，但说此人实力一下子能横跨三阶四境界，这也未免太不可信了吧。啊，白发美妇大不以为然呢。蓝道友，六族兄之言我倒是相信，我昔年也曾经啊见过一名炼虚级的人族修士，结果此人呢单凭一套剑阵竟然可以力斩合体初期的存在。你呀别小看这人族弱小，嘿，他们的潜力可是不小啊，不少古怪的法门神通不可小瞧。血袍人目中奇光一阵闪烁，竟说出了这般话出来。白发美妇冷哼了一声，脸上神色同样是阴晴不定，也不知道是不是真的相信其他二人之言。好了，这小子纵然有不少的秘密，潜力也真不小，也得他能走到这一步才行。现在最重要的是先寻到此人，他也不知道用什么办法竟然暂时屏蔽我等的感应。不过一起催动印记一下，这种屏蔽无法坚持多久的。要尽快的赶到魔坟去，二位道友还是快些施法吧。六祖冷静地说道。六德星所言极是，蓝道友我们不好，我这印记怎么被毁掉了？血袍人低笑一声点头赞同道，定想呢和美妇几个人说几句，忽然这周身血雾一颤，口中蓦然发出了惊怒的声音。有这样之事，和我来试试看。白发美妇一惊，
急忙双目一闭，口中念念有词，催动起了法诀。结果片刻功夫之后，白发美妇双目一瞪，面上浮现狰狞之色，说道：糟糕，我的印记倒还存在，只是被屏蔽的厉害，短时间之内是没有办法突破封印的。六族兄，我二人一起催动吧。一起催动恐怕无法做到，我的印记早在地血道友之前就已经消失了。六族淡然地说道。什么？白发美妇和血袍人闻言大眼瞪小眼了。这么说，现在只有我的印记还在那个小子的体内了。白发美妇的脸色有些铁青，这一次冥河之地之行，若是不但这神乳没有到手，甚至连魔气也没有办法得到的话，那还真是白白冒此偌大的风险了。奇怪的是，六族固然平静异常，血袍人惊怒过后也马上恢复了淡定，只是他目中啊金光闪动不定，似乎呢是在思量着什么。白发美妇却顾不得再说什么了，马上悬浮空中盘膝坐下，身后八大鬼王同时化为了浓浓的阴气，一下子将此女包裹其中，好助其修为大增，来强行突破韩立对印记的屏蔽。只见阴气是翻滚不定，里面不时的传出鬼哭之声，让人听了毛骨悚然。显然白发美妇已经动用了全力。时间一点一点的过去，转眼之间是大半个时辰了，鬼屋中仍然没有传出白发美妇得手的消息。六族和血袍人倒也耐得住性子，就这般静静的在空中一直等着，谁也没有开口催促什么。再过了一小会儿之后，白发美妇愤怒的声音终于传了出来：我的印记也被毁了，此子绝对没有办法自己做到此事的。怎么，难道是穆青做的好事？黑色雾气四下溃散消失，现出了满脸怒容的美妇。穆大友，这可还真说不定啊，他对魔纹中宝物似乎比神乳还要看重几分的。血袍人摸了摸下巴，若有所思地说道。就算在场的人个个都老奸巨猾的，也万万没有想到元瑶二女啊竟懂得聚集阴气的秘术，并用此术将韩立体内的印记一一拔除掉。当然了，这也是因为二女修炼的鬼道功法的确有其独特之处的缘故。畅听网，有时候聆听也是一种力量。你的畅听别样精彩，3w.听85.com。不管是什么人做的事，我若是知道了，绝对不会善罢甘休的。他是地穴兄，那魔气对你作用似乎更大吧？你如此沉得住气，怎么，难道另有什么后手不成吗？美妇似乎想起了什么，盯着血袍人，神色冷静了下来。六族呢，也望向了血袍人，并露出了似笑非笑的表情出来。血袍人却冷笑了几声，考虑了好一会儿，这才慢条斯理地说道：老夫的确在韩小子身上做了一些小手脚啊，但若要准确的找到他，仍然要大费周折，可无法想象原来印记那般有效。不过估算他的大概方位还是不成问题的，这小子倒也机警异常啊，收下了我的一套灵式之后，竟能忍住一次都不尝试召唤出来，否则的话他已经中了我的秘术了，哪还能惹出这么多的事情出来呀？听到血袍人这话，白发美妇的脸上浮现出了一丝怪异，随即眉头一皱：道友莫非说的是玩笑之言？
那小子神识不弱，你在灵石上动了手脚的话，他岂会看不出来？蓝道友这就不知道了，我的灵石本身呢，并没有什么大问题，关键是我输入灵石中的我独创的梦饮血气法，只要用自己神念灌注灵石中亲自使用一次，就绝对摆脱不掉此秘术的引诱，而想再动用第二遍第三遍的，最终不知不觉的坠入其中而浑然不知啊。只可惜到出发的为止啊，此子都没有动用过一次，否则的话我必定能够感应到的，控制他于无形之中，那样也就没有后来的事情了。谢袍人似乎觉得呀，快要进入魔坟，现在瞒着他基本上也没有什么意义了，直接将自己所安排的后手大概齐的讲了出来。他是想啊，自己呢多输出一些情况，让六族和白发美妇多一份自信心，有了这份自信心才能够帮助他进入魔坟呢。欲知后事如何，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凡人修仙传第971回。